你好，我面前这台是 SteelSeries CPS9，在这个视频里，我会告诉你键帽拔取器在哪了。要找到键帽拔取器，请看看你键盘的底部。现在把它打开，键帽拔取器就在这了。很遗憾，原装包装里没有附带轴体拔取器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有用，请点赞、评论并订阅。